没有，还是没有，还是没有，还是没有。哎呀，在这儿啦！我佩奇来上学了啊！教室怎么这么乱呀？趁着同学们和老师还没有来，我佩奇赶快收拾一下吧。先来把这些桌椅给它摆放整齐，然后我佩奇要来把黑板给它擦干净，清除掉。终于收拾干净了，我佩奇先去洗一下手。哇，这教室谁打扫的这么干净呀？我羚羊老师一定重重有赏。羚羊老师，教室是我大头打扫干净的，你有什么奖励都拿出来吧。好的，大头，我要奖励你一个新书包，还有一个巧克力的笔记本。啊，羚羊老师，你不能把这些奖励给大头，这房间是我打扫的。哼，佩奇，你胡说什么呢？这房间就是我大头打扫的。哼，羚羊老师，大头真的在说谎，这房间是我佩奇打扫的。不对，是我大头打扫的。哎呀，你们两个别吵了，我相信刚刚肯定有人看见了房间是谁打扫的，他们一定会告诉我的。等我知道是谁在说谎，我要罚他打扫1个月的教室。猪爸爸，你的钱包丢了，我警察来帮你找一找。猪妈妈，你的牙疼，我医生来帮你检查一下。佩奇，你最喜欢唱歌了，我今天来教你唱歌。乔治最喜欢吃大汉堡了，我厨师今天来给乔治做大汉堡。哎，不对呀，你不是警察，你也不是医生，你也不是歌唱家，你更不是厨师。哦，原来都拼错了呀，那赶快把它给拿掉吧。哇，全部拼错了，这拼的什么乱七八糟的，重新拼吗？这个才是警察，快帮猪爸爸找钱包吧。这个才是医生，快帮猪妈妈检查一下吧。这个才是歌唱家，赶快教佩奇唱歌吧。这最后一个才是厨师呢，赶快给乔治做大汉堡吧。给贝尔一个冰激凌，给灰姑娘一个冰激凌。唉，看来又没我的份，我还是去刷马桶吧。白雪，你等一下，我明明也给你买了，你们两个快说，是谁拿走了白雪的冰激凌？哼，我可没拿她的，我也没有拿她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没有点小红心和关注的小朋友们拿了。不，母后不是的，他们可是乖孩子了，你快看，他们正在点小红心和关注，证明他们没有拿呢。哼，哪里有啊，他们都是坏孩子，肯定是他们拿的。你胡说，那我现在怎么一个小红心都没有看见呀？小朋友们，快发出小红心和关注，